这个结论叫做 Heine Bohel 定理。好，这个定理这么讲，假设在 Rn 中用 D2 距离，好，用普通的欧式空间，普通的距离。假设有一个子集合，这个子集合呢，它是 compact 等价于它是有界地址，可以吗？所以他就在讲说，在欧式空间中，至少用普通的距离，反趋数也是对的。只要你看到一个集合，它是一个 B 集又是有界的，那肯定会有 compact 这个性质。也就是说，你任拿开集把它盖住，有限多个一定盖住。好，那在我们进入下一段讨论之前，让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习题，好，自己回去做一下，或是等下就立刻做。这个习题我会用到它的结果。假设呢，现在有一个 XD， 它是一个 matrix space。然后呢，假设里面有一个子集，它是 compact， 它是 compact， 好，那我现在要让你证明一件事情。假设 C 是里面的 K 里面的一个子集，然后这个 C 本身呢，又在 X 里面是 B 集，compact 设里面的 B 集，请你证明 C 也是 compact， 可以吗？B 集compact 设里面的 B 集也是 compact， 请你证明这件事。这个习题是在这个定理之前的啦。我说你另外去做这个习题，想一想 ，compact 设里面的 B 集会是 compact， 可以吗？想一想这件事情。那你需要证明的方式是什么呢？你要说明的事情是，假设有一堆 X 中的开集把 C 盖住了，有限多个就会盖住。你要用到的事情是，它包在一个那样具有那样性质的 K 里头。你想想看怎么做。好，我们很快讲一下刚才讲的这个习题。好，这习题大家看清楚叙述吗？叙述就是说，在一个 compact set 里面拿一个 B 集，那个 B 集也会是 compact。那我们来想一想，这个叙述要怎么证明？你在一个 compact set 里拿一个 B 集 C， 我要证明 C 是 compact。你要证明 C 是 compact 要证明，按照定义 ，C 是 compact 的话要证明，任给一个开覆盖都要从里面找到有限度的可以盖住，对吧？好，你看现在开始想象，假设你拿一些开集把 C 盖住，你要找到有限度的去盖它，对不对？可是你有的条件是什么？是 K 是 compact。所以无论如何，你一定要从 K 是 compact 这件事情出发。可是我刚才有的只有盖住 C， 对不对？有一些开集把 C 盖住。我利用这些开集，可不可以造一个把 K 也盖住的东西？想一想哦，好。或是我先忘掉 K 好了。好，不要忘掉 K， 忘掉 K。好。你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 ？C 的外面是个开集吗？C 是一个 B 集，那 C 的外面是开集，所以 C 的外面是开的，然后 C 又被一些开集盖住，所以 C 自己被开集盖住以后，再配上它的外面，是不是把整个 X 都盖住？可以吗？所以刚才那些把 C 盖住的开集，配上 C 的外面，把整个 X 都盖住了，那有没有把 K 盖住？有，所以它是一个 K 的开覆盖，对不对？所以有限多就可以把 K 盖住了。有限多个就已经可以把 K 盖住了，那是不是有限多个就可以把 C 盖住？还差一点点，因为你有限多个把 K 盖住，可是其中有一个是 C 的外面，对吧？但它不会影响嘛，因为有限多个可以把 K 盖住，有一个是 C 的外面，那反正剩下的就可以把 C 给盖住，可以吗？所以刚才你选的那些盖住 C 的里面，有限多个就已经把 C 盖住，就这么简单，好吗？好。没有什么，他只是告诉你说反正你就把 C 的外面也加进来，
一起盖啊，这样就可以。利用 K 是 compact 就可以说明 C 也会被刚才那有限多给盖住。好，所以换句话说呢，当我要看一个 compact set 的子集是不是 compact 的时候，其实我只要看它是不是 B 的就好。我刚才是说，如果它是 B 的，它就是 compact。那反过来，如果是它是 compact， 它会不会是 B 的？当然会嘛，因为我们前面证明过 compact set 一定要是 B 值。好，所以对于一个 compact set 的子集，你要证明它是不是 compact， 你只要证明它是 B 的就好了。好，所以这习题大致上我也告诉大家怎么做的，那只是说让你回去自己再想一次。现在我们要来证明一个定理 ，Heine-Borel 定理。好，这个 Heine-Borel 定理呢，它说什么呢？它说，假设在欧式空间中用普通的距离，在这个普通距离之下，集合是 compact 的条件是有界 B。好，那这边已经不用证了，因为这边我们刚才证过了，只要是 compact 的话，一定会是有界 B。重点是反过来。就是在欧式空间中，只要是有界 B 的，那就会自动是 compact。好，那我们来想一下，反过来要怎么证呢？我们来给个证明。好，你要证明反过来是有界 B 哈，其实你只要证明一个特殊的状况就好。在欧式空间中啊，你可不可以举一个最简单的有界 B 值？当然，一个点是有界 B 值。好，还有什么？比如说方块状的东西，一定是有界 B 值。所以我要说的事情是，只要证明一个 B 的方块 ，rectangle 就是一个方块啊，它的形状可能长这样。我只需要证明一个 B 的方块是 compact 就够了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我只要证明一个 B 的方块是 compact 就够了呢？我的目标是要证明有界 B 集都是 compact。那我现在宣称，只要证明 B 的方块是 compact 就够了。原因很简单，给那个有界 B 集之后，你是不是一定可以把它放到一个方块里面？一个有界 B 集因为有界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它一定会放在一个方块里面，一定可以放在一个 B 方块里面。那既然放在一个方块里面，方块如果都知道是 compact， 它就是 compact set 里面的一个 B 值，可以吗？所以一开始这个习题就会告诉你，那里面那个有界 B 值就是 compact。所以你只需要证明一个最简单的情况，就是当 K 是这种样子的东西。什么是这种样子的东西呢？就是以平面为例啦，N(2) 为例，它就是一个像这样的东西。这个是 A1、B1， 这个是A2、B2， 我们只要证明这样的东西是一个 compact set 就可以，可以吗？这样叙述清楚吗？听得清楚吗？好，解释一下。好，这是因为这个原因是因为K 是有界的，有界的话表示会被包在一颗球里面。那如果被包在球里面，一定可以被包在方块里面，是吗？在欧式空间中，包在球里面，一定可以被包在方块里面。为什么？假设球的中心叫做 C1、C2 直到 Cn， 坐标是这样，半径是 r。那请问你这颗球会不会放在哪一个方块里面 ？C1 加 r 加 r 减 r， 然后乘上 C2 加 r 减 r， 再来是到 Cn 加 r 减 r， 对吧？好，就假设有一颗球，它的中心点叫做 C1、C2， 半径是 r， 那当然会包在一个正方块里面了。这个正方块就是 C1 减 r，C1 加 r， 对不对？这个地方是 C2 减 r，C2 加 r， 所以只要包在球里面，一定会包在方块里面。好，那一开始你的 K 一定会包在一颗球里面，对不对？所以一定会包在一个方块里面。如果我可以证明，it suffices 的意思是说，只要这样就够了。如果我可以证明这个方块，这个 B 的方块是 compact， 那按照前面的 exercise， 这个 K 是 B 的这个方块里面的一个 B 集，所以 compact set 中的 B 集 B 是 compact， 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我只需要证明
方块的情况是对的，够了。OK， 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要来证明方块的情况。证明的过程呢，让我以 n 等于2为例，好不好？这是以平面为例啊，因为平面比较好画。n 等于3以上，方法是完全一样的，只是写起来号码这个除码会很多，所以我不要这么做。好，所以我就以 n 等于2为例。好，那我不会用完整的语句叙述出来，我会告诉你怎么看出它是对的。我现在要来证明这个，我的目标是要证明，这个就叫 AB 好，好不好？好 ，A1 B1 好，这是 A2 B2， 干脆写 AB 跟 CD 好，我的目标是要证明这是 compact。那什么叫做证明它是 compact？ 按照定义，假设它是 compact，假设你要证明它是 compact， 你需要从什么出发？你要说任给组盖住它的开启，里面有限多个都会盖住，有限多个就可以盖住，都可以盖住。好，某有限多个就可以盖住。那我要证明它是 compact， 你就说这句话不对，对不对？我们反证法，好，反证。假设这个 AB 跟 CD 乘起来以后不是 compact，CPT 就是 compact 的缩写，好不好？好，不是 compact， 不是 compact 的意思是什么？不是 compact 的意思是说，怎么样就可以 compact 的意思是说对任何的开覆盖都点点点嘛，对不对？不是 compact 的意思是说有一个开覆盖，好，存在一个 open cover， 我把这叫 K， 好，存在一个 open cover， 叫做 U 啊，为了避免混淆啦，我把它叫 S， 好，不要跟 K 混在一起，好 ，of S， 使得任何有限多个都盖不住，好 ，S cannot be covered by any finite number of U alpha， 或者说 of these， 可以吗？好，假设它不是 compact， 就表示说你可以有一个盖法，用开启去盖它，但是有限多个盖住，可以吗？这是它假设。好，所以你要心中想哦，现在已经有一大堆开启，有 U alpha， 一大堆，把它盖住，整个都盖住，但是有限多个盖住。好，那我们要来看看这样会发生什么样的毛病，会出现一些问题。怎么样出现问题呢？它出现的问题是这样。我们就把一开始这个方块切成4块，就把它切成4块。好，这4块呢就等分的切4块，可以吗？这边就选1/2的 A 加 B， 那这边就选1/2的 C 加 D。好，把它切4块。切4块以后，你可以把它做个标号，你把这个叫做 S11、S12、S21、S22， 可以吗？这4块，好，4块的。那你别忘了，一开始这个大方块是不是被一些开启盖住，被 U alpha盖住，对不对？而且我们假设有限多个都盖不住哦。那请问你这4块有没有可能每一块都被有限多个 U alpha盖住？这4块，一开始现在有一大堆 U alpha把整个盖住，但是有限多个盖不住。好，那这4块是不是有可能每个人都被有限多个 U alpha 就盖住？不可能，因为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它如果用有限多个盖住，它也用有限多个，它也是，那全部就可以用有限多个盖住，对吧？所以至少其中有一块不能被有限多个盖住，对吧？好，所以至少
少有一个这4个里面的其中一个不能被有限多个盖住，任何有限多个盖住。可以吗？这句话你同意吧？好，至少有一个我们把它叫做S1好，我们把它叫做 S1，其中那个就叫 S1，给它一个名字叫 S1。所以你遇到的情况变这样，其中有一块，比如说就这一块好，可能它叫 S1吧，所以你把它放大，这是 S1，就其中这一块放大。接下来你就做一模一样的事情，你就再把它切4块。这个时候呢，就会出现S1的11，S1的12，S1的21，S1的22，又有4块了。这4块呢，有没有可能大家都被有限多个 U 阿尔法盖住？不可能，因为如果是的话，这整块就可以被有限多个 U 阿尔法盖住。可是我们刚才前一步就是假设它不可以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4块至少有1块没有办法被有限多个盖住。好，所以你就说，再重复一次哈。At least one of 这个叫做 say S2， 这个都一起抄过来啊。Of the four S1IJ 好，后面都一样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你有找到其中至少有1块没有办法被有限多个盖住，然后你就再把它放大来看，好，然后再把它切成4块，可以吗？这个可能叫做这一块就叫 S2， 可以吗？这块叫 S2， 你就得到 S211，S212，S221，S222，然后你又说，那这4块至少又有1块不能被有限多个 U 阿尔法盖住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样一来，如果你把它全部放到这个图里面来看，它会出现什么现象？它是不是出现一个现象是这样？就是一开始呢，这个方块呢，就持续这个动作一直做，好，所以你会得到存在一系列的方块，叫做 S1， 它是包含在刚才的一开始的 S 里头，然后 S2、S3 一直下去，好，使得没有任何一个可以吗？所以画出来的图像是这种感觉。好，一开始有一个方块，那切成4块之后，其中有1块是你要的 S1， 然后那个 S1 呢又切成4块，其中可能又有1块是你要的 S2， 然后呢它又切成4块，其中可能又有1块是 S3， 好，所以有可能是大的叫 S4， 然后其中这个叫做 S1， 这个大的，然后这个叫做 S2， 然后这个可能叫 S3， 可以吗？所以你会越切越小，每一次都在写一次里面。但是它的特性是什么？特性是不管你是 S 也好 ，S1 也好 ，S2 也好，或 S3 也好，或里面的其中一个 S4 也好，不管你是哪一个，它都没有办法被一开始拿来盖的那些 U 阿尔法里面的有限多个盖住，都做不到，可以吗？好，这样就会产生一个小问题。什么样的问题呢？因为你发现这个东西越缩越小，对不对？如果你仔细的看这些方块什么是方块？方块其实就是区间做出来的东西嘛，对不对？两个区间做出来的东西。如果你不要看方块，你去看它的在 x 方向上的投影，你会得到什么？区间套。为什么？因为一开始的 S 是不是投影下来是不是大的这个区间，对不对？那什么是 S1？S1 是这4个方块里面的其中一个，所以4个方块里面其中一个投下来之后，会得到大区间的1半。可以吗？那比如说是这一半，那这一半里面呢，你再去切4块的时候，比如说 S2 再投下来之后，你发现就是这个区间的1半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你看这样越来越窄下去的这些区间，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，就是它的 x 方向的投影会构成一个区间套 ，y 方向上的投影当然也是一个区间套，可以吗？
而且都是 B 区间套哦，因为这都是方块 ，B 方块投下去，好，投到两边。那既然是区间套，按照区间套定理或区间套性质，指数不是有区间套定理吗？区间套定理说什么？会套到底，可以吗？所以这里面会套到一个点，同意吗？同样的道理，在 y 方向上的投影的那个区间套也会套到点，对吧？好，所以你这边呢，如果我们把它写得清楚一点，好，我们如果这么写，我们如果说 S 这边的 Sn 啊，如果说把它写成 In 乘 Jn 好了，好 ，In 就是下面这个投影 ，Jn 是横向的投影，好，那你知道一件事情，就是 I1 会包了 I2， 又包了 I3， 然后呢 J1 也会包 J2， 也会包 J3， 这个是区间套，异区间套。那按照区间套定理，你知道这是 nested interval。theorem， 你会知道什么？你会知道这个交集是非空的 ，J 的交集也是非空的，可以吗？对吧？区间套公理有套到东西嘛？那既然都有套到东西，既然是非空的，那我们就知道一件事，我可以在里面选到点。所以我知道存在一个A B C D E F G， 存在一个 P 好了，在这里面，还有存在一个 Q 在这里面，可以吗？存在，真的有点会套到点。好，那你想哦，这边区间套画下来，套到那个点，跟这边投过来之后套到那个点。那两个点合在一起，把 x 坐标跟 y 坐标拼起来那个点，这个点它是不是要属于所有的 in 乘 Jn， 对不对？对吧？好，因为 A 在所有的 in 里面，对不起 ，P 在所有的 in 里面 ，Q 在所有的 Jn 里面，所以它会属于每一串这个小方块，这个别忘了就是 Sn， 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我靠到那个点，那个点它一定是在所有的这串方块里头。好，所以比如说我第一次选的可能是这个，那我第二次选的可能是这个，那再来可能选的是这个。好，例如说这样，我最后选到那个点 PQ 就会在所有的这串方块里。这样会造成什么问题呢？这个 PQ 当然是在一开始的大的方块里头，对吧？那它是不是一定会掉在某一块 U 阿尔法里头？ PQ 一定要掉在某块 U 阿尔法。好 ，on the other hand， 这个 PQ 呢，它是掉在一开始的 S 里头，就一开始的方块里头。可这个方块又掉在一开始的 U 阿尔法里头，对不对？用开启概述。好，所以这个点它会掉在其中一块开启。好，这很容易想象，那个点呢，让我用绿色的笔画个示意。好，比如说那个点在这里。那个点绿点啊，这个绿色的 PQ， 可以吗 ？PQ 在这里，这个点是不是掉在一开始的 U 阿尔法其中某一块？因为 U 阿尔法已经把整个方块都盖住，好，所以这个点会掉在某一块 U 阿尔法里头。所以你知道，啊，就是存在一个阿尔法，比如说叫阿尔法0号，好，使得PQ 是掉在这个 U 阿尔法里面，好，所以画个示意图的话呢，假设 PQ 在这里，那它一定会活在一开始的某一块，我们这里已经放大一点，某一块 U 阿尔法里，一定是这种情况，这会造成什么样的后果？好，这个 PQ 是哪来的？是不是刚才你选的那堆方块一直套下去，对不对？每次都变一次的，长度都变1/2套的。所以你要想，这个 PQ 的身上套了很多方块，比如说一开始它可能会掉在某一个 S1 里面，然后呢，接下来它可能掉在 S2 里头，以此类推，再来可能掉在 S3 里头，对吧？好，套了这些方块的效果是什么？这个点它既然掉在 U 阿尔法里头 ，U 阿尔法0是一个什么样的集合？我们的假设 U 阿尔法0的性质是什么？
它是一个开极嘛，因为是开覆盖，所以 U α 零是开的。开的是什么意思？就是里面任何一个点都可以找到一个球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找到一颗球，好，以这个点为中心的球，整个掉在 U α 里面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一开始讲既然有一颗球，然后我这个方块，这个方块的长度啊，宽跟高，每次都是前一次的一半，对吧？因为我套到这个点，是不是套到某一次的时候就会整个掉在那个球里面？你觉得会不会？如果有一个点在开球里面，然后那个点身上套了一堆方块，然后那些方块每次都是前一次的尺寸的一半，请问你套到最后会不会那个方块就整个掉在球里面？套到哪一次的时候会掉在球里面？你想哦，这个点 PQ 在球里面，对不对？在某个球里面，这个球半径叫 r 好了，可以吗？半径叫 r 的话，它这个方块一套要掉在球里面，表示方块的直径可能要比 r 还要小就可以了，对吧？这个方块的直径有多大？是不是这个长度的平方加这个长度的平方开根号，对不对？可是我这个方块每一次这两个数字都是前一次的一半。所以我一定一半到某一次的时候，这个直径的长度这个方块的直径已经比这个球的半径还要短。这个时候，那个方块就会整个掉在球里面，对不对？可是这个方块整个掉在球里面，就会整个掉在 U α 零里面，可以吗？因为球是在 U α 零里面。可是这个方块整个掉在 U α 零里面，就会出现一个问题，因为我们刚才这串方块怎么选？我们刚才选的这串 S。我们是要求我每次选的时候都是选那个不能用有限多个 U α 盖住的那一块，可以吗？可是我最后得到的结果是，那一堆每一个人都不能够用 U α 盖有限多的盖住哦，他们就套到一个点啊，那个点一定掉在某一个 U α 里面。那这件事情会迫使，其实你套的东西越到后面，它的尺寸越小，它就一定会整个掉在某一个 U α 里面。可是你明明讲说你刚才选的那一串不可以有这种现象。所以就导致了一个矛盾，可以吗？所以你知道你一开始假设它没有有限覆盖，没有一个有限多的可以盖得住的，这件事情是错的，是矛盾的。因此，它一定要有限多的就可以盖住。好，这样就证明了这个Heine否定定理，可以吗？好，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定理。好，我不知道我刚才这样讲，因为我们没有把所有的文字写下来。好。我们稍微再回顾一下它的做法。记得我们要做的事情是要说明 B 的方块是 compact， 也就是说，你拿很多开子把 B 的方块盖住以后，有限多个就可以盖住。那我们的做法是假设不对，假设你现在有一堆开子把它盖住，可是有限多个再怎么样都盖不住，我们要得到一个矛盾。所以它的方法是这样，他说呢，你先把这个方块用有限多个盖住以后，我现在假设对不起，用一些开启盖住以后，假设有限多个盖住，那你就把这个方块切成4块，尺寸都是前一次的一半，好，所有的方向的尺寸。切4块以后，这4块里头至少有1块也没有办法用有限多个 U α 盖住，好，你就把那一块叫 S1。那它既然没有办法被有限多个 U α 盖住，刚才给好的那些 U α 盖住，你就再把它切成4块。那4块里面又有一个 S2， 没有办法用有限多个 U α 盖住，给定的那些盖住，好，然后你就再把它切成4块，里面也会有其中1块不能用有限多个盖住。你这样每次都切成4块，切成4块，你就得到一串方块套，可以吗？也就是说，它是2个方向来看是区间套，所以它合并起来变成一个方块套。那这个方块套利用区间套定理，你会说这个方块最后会套到一个点，这一串越来越小，尺寸都变一半一半的这个方块。它最后一定会套到一个点，可是，一套到那个点就会出问题，因为那个点本身一定会掉在一开始的某一块 U α 里头，所以当你把这个图放大来看的时候，那个点本身就会活在某一块 U α 里头。可是呢，因为 U α 是开的，所以以那个点为中心，你可以找到一整颗球都会活在 U α 里头，U α 里。那只要那颗球都在 U α 里头，你就看那颗球就好了。那个点身上套了一堆方块。然后方块的尺寸每次都是前一次的一半，所以你只要套到越后面阶段的方块，它的长度这个方块的大小就会越来越小，小到某个程度以后，整个方块会掉在这个球里面，那这个方块就会掉在那一个 U α 里面。可是这就违背了你一开始选择
那个方块的选法，因为你的选法就是说我选的那一块是不能用有限多个 U 阿尔法盖住的那个方块，可以吗？所以就矛盾了，好，所以你就知道，结果就是它一定要可以用正 U 阿尔法里面的有限多个盖住，所以它是 compact。这证明是这样。好，我们今天大概先讲到这边。那我想出个习题给大家。好，算是这个习题现在开始。好，先不要，我们先讲到这边。那这个地方哈是你看它是很抽象的观念，也就是说我们在讲这些概念的时候，我并没有用到任何具体的数字，我们在意的是关联，事情之间的关联。我们有一些概念，比如说开启是什么 ，matrix space 等等 ，compare 的观念。那你要怎么样去思考这些观念？啊，这是我们现在这个地方要学习。所以你们会有点不太习惯，那很正常。可是你试着去抓到它的感觉。那记得一切都要从定义出发。